防腐剂啊，有我们也担心，重视这个健康的问题、啊。学生其实长期在这个压迫环境，教育它有什么新的？就是交通无时无刻都在塞车，这车很多，没办法，根本买不起房子、啊。房子现在要一两千万吧。选择完全不想要生小孩的人，他们可能有一些个人因素，比方说他本来就想要过单身的日子，或者是说他本来就想要夫妻俩，就是只要养猫，这种人有很多。但是另外一群人，我觉得比较关键而且也比较可惜的是，他们有结婚有生小孩，但是只敢生一胎，他不敢生第二胎，因为生了一胎以后就发现有两个大问题，就是小孩很贵，养一个小孩是要非常多钱。第二个原因是因为大家工作很累，所以发现养了一个小孩以后，其实睡也睡不好，然后工作也没有办法专心上班，因为可能有时候他一生病，你就要带他出去看病。那职场压力又很大，所以他就更不敢生第二胎。所以其实对这些想要第二胎的人，因为其实我们国家有统计过，大多数想要生小孩的人，其实他们的生育意愿希望是理想生育数是两个，但是现实上他达不到两个。我想关键原因就是我们刚刚说的，一个是钱太贵，生小孩的成本太高，第二个是生小孩后他没有时间，没有那个心力来照顾。这其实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如果生养孩子已经成为一个经济压力这么大的事情，那少子化只会越来越严重。那过去的政府一直把零到六岁，就是生养孩子的零到六岁的照顾责任认为是家庭的责任。那政府其实在托婴跟幼儿园的部分，在公幼或者是公托的部分一直都是不足的。那所以现在少子化越来越严重的状况底下，那要提高生子率，这个部分绝对要先下手去做处理。当初没有想这么多，以为生小孩不就是养小孩很简单嘛，就是觉得就想得很天真这样。那其实自己养过之后发现，其实养小孩是很不容易一件事情，就不会想再想生第二胎。一方面是经济压力，第二方面就是教养的问题。如果妈妈要自己要出来工作的话，工作上会有很多受限，譬如说你不可能找加班的工作，因为你要接送小孩那些。再来就是教养问题嘛，就是教一个就已经很困难，教两个可能要付出更大的劳力那些。那我那时候怀孕的时候，我没有想到我要谁可以帮我照顾了。那幸好那个时候后来妈妈愿意帮我带，就是松了一口气。那我觉得其实这就是问题，现在的工作弹性是这么的弹性，那我们的幼儿教育的话如果还是这么的僵化的话，其实也没有办法提供父母能够足够的这个照顾的品质。再生确实是一个非常大的经济压力，教养的经济压力，然后在整个社会是不是对于育儿这一件事情已经做好很多的准备，我觉得是还并没有做好准备的啦。所以我其实一直在思考这一件事情，要生希望生有意愿生，但是却不敢生，我觉得这是现在最大的问题。说穿了，其实台湾人现在有一半人大家是完全不想生，那另外一半的人是想生但是不敢生。我想国家可能接下来要思考的是如何针对这两群人分别有不同的策略，能够支持大家才能真正改善这个问题。其实小孩很可爱，大家都很喜欢，但照顾他们其实真的是花钱又花心力。那如果政府不愿意负起这样子的责任，一起来面对照顾我们自己的孩子的时候，我们的国人一定更不敢生小孩。年轻人更就是他只要愿意过自己的生活，他为什么要去生小孩来帮自己找麻烦？